泡菜开水烫一烫，包菜用开水烫一烫，放一勺盐，放一勺盐，几个小米辣，几个小米辣，几瓣大蒜，再来几瓣大蒜，一大勺白醋，一大勺白醋，再撒上一把花椒，再撒上一把花椒，上面压个盘子，然后在上面压个碗，盖上盖子，盖上盖子。据说键盘打出 CCC， 如果出现的是冲冲冲，你就是学霸；如果打出来的是吃吃吃，你就是吃货。那我也来试一试，原来我是一个吃货，快看看你的是什么？泡一个晚上，我这个泡了2个晚上，又黄又脆的泡菜就做好了。我的泡菜也做好啦，酸辣脆爽，特别开胃。看，顺便还腌出了腊八蒜，快去试试吧。